先生大大你好，我要做介绍，我的名字叫莱莎，我今年45，我的身高150，我的体重60，我初中毕业，我结婚了，我两个小孩，以前我工作台湾7年，第一2006到2009照顾小孩，第二2013到2019照顾阿妈，谢谢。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莱莎。你今年几岁？我40岁。你的身高？我的身高150。你的体重？我的体重60。结婚了吗？有结婚。有没有小孩？有两个。以前在哪里工作？台湾。多久？7年。照顾阿妈还是阿公？照顾小孩跟阿妈。你怕不怕狗？怕，怕狗狗。你自不自足了？不自。可是你可以出出肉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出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